手第七期华晨宇第一堂歌而打算退赛，下期霍尊踢馆。歌手第七期彭格尔作为补位歌手压轴献唱了一首《天堂》，而这首歌华晨宇、张韶涵也都演唱过，这三人被称为《天堂三人组》，首次在舞台上相聚，气氛都还不错。彭格尔还提议大家一起唱张韶涵的《隐形的翅膀》，可以说是礼尚往来，互通有无。和原唱腾格尔的大气不同，华晨宇和张韶涵版本的《天堂》都有自己不同的风格。华晨宇版本的《天堂》和《双截棍》一样，改编的幅度比较大，高音经验、软音等技巧运用的比较好。腾格尔也点评了华晨宇改编的《天堂》，他说：“挺好。”张韶涵的女声版《天堂》和原曲差不多，不过张韶涵用女声特有的细腻来演绎这首歌，也有她的一派风格。腾叔可以说把自己这首歌演绎得相当完整，一开始的呼麦就相当的震撼了。连结石姐都被这种气势给吓到了。腾叔还穿着民族风情的长裙，第一句蓝蓝的天空就开口跪了，有种听 CD 的感觉，高潮部分也是震慑全场，可以说是相当的666了。什么叫民族的才是世界的，这才是我们民族的歌手，老厉害了。不过唐叔还是那么幽默，说自己听到结石姐的演唱之后打算退赛了，来了还想跑，哪里跑。洪涛说自己每一季都有邀请腾格尔来，这一季更是三顾茅庐跑到人家家里去了，和腾格尔畅谈了很久，打消了他的很多顾虑，才争取让他站到这个舞台上。腾叔说自己不来，其实也是怕麻烦，又要花很多精力去改编歌曲，多累人的一个综艺节目。最后华晨宇拿了第一，他说自己拿得特别不好意思，他心中的冠军也是彭格尔。汪峰说华晨宇唱的时候现场气氛更好，从观众的角度来说更容易投给花花。花花唱的是他自己的原创歌曲《我管你》，还是一副我行我素的样子，我的舞台听我的，管你什么想法，我是我自己的表达。我们每个人都在追求独特，但当独特真正的出现的时候，却未必都能接受它，还会否定它。这首歌告诉了那些追梦者，不要去在乎旁人的说法，勇敢做自己。花花今天的衣服也是相当的闪了，里里外外彻头彻尾的独特的一把。姐还想吐槽一下，怎么她又可以唱自己的歌曲？这个比赛规则到她这也变得独特了吧。张韶涵和汪峰这一期都是走怀旧路线，一个是追忆大家的青春追梦的过程，一个是摇滚的狗日的青春。汪峰追忆的是自己的青春，自己曾经没钱但是追梦的那段日子，可以说是很辛苦，但是回味无穷。
不过这两位的表现都没有太多经验，和李泉一起落到了后三的位置。这一期还剧透了下一期的踢馆歌手的霍尊，不过张韶涵、汪峰、李泉这三个歌手都不太想让他们走了，但是霍尊也是很好纠结中。你们更看好谁呢？